日本福岛核事故污染水排海，事关全球海洋生态环境安全，事关各国人民生命健康。国际社会普遍对日方此举可能带来的影响表示强烈担忧，在日本国内也遭到广泛反对。但时至今日，日本政府仍置国际责任、义务和道义于不顾，拒绝正面回应国际社会的关切。我们奉劝日方不要学鸵鸟，以为把头埋在沙子里就可以万事大吉了。我们再次敦促日本政府正视国际社会的严重关切，停止危害全球海洋环境和国际公共健康安全的错误政策和做法，在福岛核污染水处置问题上自觉接受国际社会，尤其是利益攸关方的实质参与、核查和监督。